同于富察皇后那般，因为温柔贤惠而让我们熟知，而她留给我们的印象就是嚣张、任性、恶毒。为什么会这样呢？因为凭借着自己父亲在朝廷上的地位和皇上的宠爱，因此在宫中可是从来不把任何人放在自己的眼里。但是最终他的下场也是很惨的。那么历史上高适真的像电视剧中演绎的那样吗？历史上的高适起初的出身并不高，可以说是有些低下了，来自包衣，通俗的说就是奴才。那时后乾隆皇帝还没有登基，雍正还在位时，高适嫁到王府时仅仅是妾室。慢慢的，他的父亲在朝堂上的地位越来越高的时候，雍正越来越器重他了，所以高适才可以从妾室到了侧福晋的位置。雍正这么做也是为了能让高适的父亲能够忠心耿耿地为自己办事。本来凭借自己出身基本上是没有出头之日，但是他还是沾了自己父亲的光，也步步高升，这为他以后封为皇贵妃打下了基础。除了因为自己父亲的原因，高贵妃自己也有着不同于他人的才华，相貌生得很是美丽，对待皇上也是温柔体贴，还有一手的才艺，除了唱曲好听，最突出的就是弹的一首好听的琵琶。我们试想一下，在闲暇之时，身旁有一位美人坐在身旁为自己弹着琴，唱着曲，这是多么的让人心情愉悦啊。所以啊，皇上也有着普通人的情感，对待高适更是无法自拔，很是欣赏了。在他受宠之后，家族的地位也得到了提升，在乾隆登基后，下令将他家族抬起，摆脱了他出身卑微的从前。还有一个细节我们需要注意，在剧中我们可以看到高贵妃与皇后的关系是处于对立的双方，高适时不时的去陷害皇后与他作对，但是在真正的历史上，高适与富察的关系很是亲密，俩人之间的情谊就像是亲生姐妹一样，每当后宫事务繁忙的时候，高适还经常为他分忧呢，要不然在乾隆登基后立马将他封为自己的贵妃呢。拥有着皇上万千宠爱的高适始终有一个小小的遗憾，就是没有为皇上诞下一位子嗣。由于从小身体虚弱的原因，不管怎么医治都无法成功的受孕。在这依靠子嗣来稳固地位的后宫中，没有子嗣的嫔妃可以说是走的路要艰难得多。就这样带着遗憾一直在贵妃的位置上坐了大约十年，但是身体本就不好的她更是每况愈下，几乎到了无法医治的地步。皇上面对自己的爱妃即将离他而去，也非常的伤心，想着能在他活着的时候怎样去补偿他呢。于是就在这个时候，皇上下令将她晋升为皇贵妃，一方面想帮她冲冲喜，另一方面也算是对她这么多年陪伴的加赏吧。但是没有想到的是，高适去世的那么快，在晋升后的第二天就走了，仅仅当了两天的皇贵妃。在高皇贵妃死后，乾隆皇上为她举行的丧礼也是下了很大金钱和功夫，并且亲自给她谥号为惠贤。贤字在古代是很难得的，如果妃嫔在此后能够获得这字，可以说是得到了皇上很大的赞许，这也是因为高适生前的温婉善良得来的。我们都知道历史上的富察皇后是不可多得的明智的皇后，虽然出生于名门，但是却没有那种大户人家小姐的大架子，虽然拥有着众多的金钱却处处节俭。她也很是羡慕高适死后的称号，与皇上交谈中也请求皇上可以在自己死后获得带有贤字的谥号，但是这一生过得也算精彩。本文由小青读史原创，欢迎关注，带你一起长知识。